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陆哥，一名超喜欢到处跑的钓鱼佬啊。这次啊，我来到了一个山体水库哈，这个水库非常的原始啊，环境也是非常的漂亮，两边都是很陡的山坡啊，能有的钓位非常的少。历经千辛万苦啊，我终于找到了水头这个位置啊，只有这个水头这里能够做钓。这里虽然非常的荒野啊，但是也非常的热闹。你听。 这个地方啊，在晚上基本上可以认为是无人区了。好嘞，我们今天就来这里看一下，到底隐藏着什么样神秘的鱼情。刚才啊，在这里试了一下哈，3.9米深，出去大概1.5米左右的水深，1米多，我们就在这里钓吧。我们现在赶紧给它打个窝子啊，打一下。3.9米钓水库啊，敬请期待。 发窝半小时啊，我们现在开始做钓。今天用的是3.9米的冷月轻量板哈，饵料就用北河的78清香哈，然后加上面包虫。头竿先用虫子试探一下，除泥抛满竿就是窝点了。哎，有口，来了！哇，什么上来就大的？哇，上来就是大的。这什么？我去！ 第一竿就是大的，哇，还好用粗的线索。是什么？哇，好大力！哇，哇，飞上来！哇，怎么这里有鲤鱼啊？第一竿中了条鲤鱼，我去！哦，这也皮毛很漂亮。 啊，它吃虫子的。我去底下冒泡泡了，金条来了，哇，又来了，哇，这条更大，我去，哦，什么怪物？这里怎么这么多怪物？我去，今天又抢到鲤鱼窝了，哇，不行啊，这条一斤多了，捅到鲤鱼窝子了。 啊，这个站位飞不起来呀，只能拎线了。哇，这条有1斤多，我去，还是很大力的。哇，我去，好，老实了，老实把它拎上来。哇，还不老实。 这条可能有1斤了，哎呀，掉了！哎，可惜了，没带抄网啊！哇，这钩子3号太小了哈，不然可以尝试着飞起来。等一下要是中到大鱼，我们拉到浅滩去。走你！哇，底下还有泡泡！哇，又来！哇，脱钩了！哇，今天钩子太小了，哇，3号钩太小了。 连续跑了3条鱼啊，我们要补点窝子下去了，补点小颗粒下去。哇，这个有鲤鱼的话可以补多一点。我下去直接接钩，什么鱼？小鱼。下雨了，快跑！ 小小雨滴，你奈我何？咱们接着钓。我笃定它一会儿又要出太阳。啊，是，情愿被雨淋啊！这也太热了，哇，真的湿透了。跑完鱼之后直接没口了。哎呀，希望不要又来小鱼闹窝。我们现在开始用饵料来抽它。 终于得到一条还可以的，这是什么鱼？我去，跑得好快！哦，小鲤子，哎呀，捅到鲤鱼窝了，真的都是小鲤子啊！这是鲤鱼啊，是鲤鱼啊，红红的尾巴。啊，这个鲤鱼有点发白啊。哦，来了！哇，又来了一条！我去，又来了！
终于等了这么久，哇哇，这条，哇，这真的是鲤鱼窝，手感还是很棒的哈。我去，我去，我去，这个力气很大啊。哇，这条又是最大的了。我去，我去，呀，这个距离不够啊，不然把它飞上来，把它拉到浅滩去。啊，把它拉到浅滩去。啊，这个不能再跑了。虽然不是目标鱼，但是我也得把它搞上来呀。我去，好滑！上来吧你！哈哈哈！哇，也就1斤啊，但是这皮毛很漂亮啊，你看这尾巴，啊，性感的嘴唇，哦，入户，要顶漂，顶漂，顶漂，顶，啊，走来了，哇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鱼？我去，哇，怎么都是鲤鱼啊？我去，这么小的鲤鱼，啊，刚刚都是鲤鱼啊，搞笑了，先放进去，给它走了，哈，终于，我去，哟，溜得还挺快，我去，这条，我去拉不起来啊，这条有点大哦，是因为线太长了吗？什么鱼？我去，我去，哇，一直不上来啊！我去，顺便把它溜上，我都还没看到鱼耶，什么鱼啊？我去，一直找，一直往下装哦，这条什么鱼？我去，得拉到浅滩这里来。我去，这条拉好久。哇，哇，我去，哇，到现在还没看到它鱼样子，是什么鱼来的？哦，又是只鲤鱼，这只鲤鱼怎么这么大力气？哇，第一次溜鲤鱼这样子溜的，起不来呀、挂到的吗？哇，我去，看影子好像也不是很大，这就起不来，可能是挂到的吧，应该不是挂到的。我去，不肯上来呀、哦，哎，翻了，哎，还不翻，啊，是条鲤鱼。啊，来，哇，你也不是很大，你怎么这么大力？哇，这条红的好厉害啊！这么红啊，你看，我去，这尾巴，顶漂又来，哇，又来，哦，上石斑了，我去，大石斑，哇，这里有福建斑啊！呀，我中了，我靠，哦，脱钩了。跑掉的永远是最大的，这是钓鱼人永远的魔咒啊！呀，又来，哇！
太过分了！哇，太过分了！哇，好大力啊！哇，没想到鲤鱼力气这么大！你给我过来，赶紧给我过来！啊！啊，小鲤子哦，小鲤子啊，不是很大，不是很大，不是很大，过来！你给我上啊！啊！直接飞你上来，我去！哈哈！哦，要是石斑这么大就好了，那就是哎呦，全网第一了！大红尾巴，给它刚进去，进去吧你！丢拉走，来吧！哇，这个小卡拉米，哇哇，这种上来，太过分了！哎呀，这条是有点像鲫鱼，又有点像鲤鱼。哎呀，我这品种都分不清啊，到底是鲫鱼还是鲤鱼啊？但是它有胡子的呀。又来呀！真的是又来哦！我去！哇，这每一条力都好大哦，好大哦！有本事你们来飞一下哈！所以这种鱼直接飞起来，你们来飞一下，飞一下看看能不能飞得起来。我去！啊！先溜它一下。哇，这个山里的鲤鱼这么大力的吗？哇，飞是飞得上来的哈，它掉啊！过来，上来！哎呀，还吃够，还吃够，太过分了！我钓个鲫鱼，我钓个石斑，你们来凑什么热闹？先给你装起来，进去。哦，来了，嘿嘿。哦，小卡拉米，小卡拉米。哇，还挺有力哦！哇，上来，嘿嘿，又来了。哎，好了，朋友们，现在的话已经4点20几了哈。因为这里是偏远山区啊，所以我们就不钓网口了。看一下最终的收获：鲤鱼闹窝，钓了这么多鲤鱼，石斑就钓了1条，还有一条黄辣丁。走你，这个是目标鱼啊，今天就钓了1条。啊，接下来都是鲤鱼啊，今天鲤鱼闹窝闹得太厉害了。哎呀，宝贝们，今天钩咬得很好啊，虾子别咬了。哎。